嗨，大家好，我是坦平叔，今天是2025年4月18号。这一期咱们继续聊一聊特朗普的关税战、贸易战啊。这个特朗普上任这不到100天80多天，可以说一天2变，一天3变，灵活多变呢。灵活多变到什么程度呢？特朗普曾经当着媒体指责泽伦斯基是独裁者，后来有记者又问他，特朗普居然大言不惭的说我说过这话吗？我怎么可能这么说呢？一笔带过让大家领略到了特朗普的这种语言特色如果说大家对这个印象不深，那么昨天又闹了笑话这个特朗普曾经说这个欧盟成立就是为了对付美国，原话怎么说的？大家可以自己去翻去对吧？他认为欧盟的成立就是为了占美国便宜，这个欧洲就是寄生虫，寄生在美国。那么昨天这个意大利的总理梅洛尼访问美国，对吧？在白宫这个特朗普跟梅洛尼两人就是记者这个见面会，这个又有记者哪壶不开提哪壶，问特朗普说你曾经说过欧洲是寄生虫，然后这个特朗普他装聋作哑，表示没听明白，也不知道他是装的还是真的没听明白然后关键是这个意大利的总理梅洛尼还给他翻译了一下，补了一刀你说欧洲人是寄生虫，结果特朗普这个再一次展示了他的这个语言特色，叫否认3连不，我不知道，怎么可能那么说，等等大家可以看视频对。Sentiamo avete discusso di Cina e della possibilità che l'Europa poi navigasse sulla Cina. Mr. President, are you sure about the definition of parasite of European? Could you say that again? That European parasite? It's never said. Could you say again that European? Have you said that Europeans are parasites? Yeah. Have you seen it? No, I haven't said. I don't know. He didn't say. I don't even know what you're talking about. 说这个什么意思呢？我们经常说说这个世界唯一确定的就是特朗普的不确定性，也就是特朗普他灵活多变，他没有什么说一个章法说他一定会这样，一定会那样。即便他一定会那样，他过程呢，他也是多变的你即便说他目标从来没变过，但是他这个过程一直在变，这也是变了。路线路径在变，那也是变化。那针对特朗普，对吧？这个一天3变，分分钟可变，那应该怎么办呢？今天这个财新网他看那篇文章，这个文章是京东集团首席经济学家叫沈建光，他说说特朗普分分钟可变，我们也可以更灵活。从这个标题就能看出来这个财新网的文章说应对好特朗普关税战，一是要办好自己的事，二是要与美国以外的国家合纵连横，把关系搞好。京东集团首席经济学家沈建光表示特朗普分分钟可变，中国政策选择的范围和出台节奏也可以更灵活。面对关税战，汇率是常用工具，近来有呼声呼吁以人民币贬值来帮助出口以及外贸企业。沈建光4月15日在接受财新采访中分析，面对100%以上的关税，靠贬值没用，这也可能加剧其他国家对中国不但获取出口竞争力的担心，是吧？没有一个国家贸易顺差1万亿美元时还要再谈贬值，大幅贬值后，人民币资产又可能要往外跑，得不偿失。4月11日，京东宣布将推出2000亿元出口转内销扶持计划，未来1年内，京东将大规模采购不低于2000亿元出口转内销商品，帮助外贸企业快速开拓国内市场。作为京东集团首席经济学家，沈建光在密切跟进研究促消费政策。沈建光表示京东已在跟出口商接触，因为外贸企业不熟悉国内情况，而我们很熟悉，可以帮他们一起做。外贸转内贸是一个特殊政策，在困难之时，我们企业承担我们的责任，出口商也不能指望转内销的价格如出口到美国的价格一样，可能也要看一下国内市场的承受能力。沈建光分析他说2000亿元的采购规模不算小，因为出口货物中像苹果手机、
特斯拉电动车等，这些是不需要转国内消费的。2024年，中国对美出口5246亿美元，同比上升4.9%。2025年，政府工作报告提出安排37亿元继续支持消费品以旧换新。沈建光分析2024年上半年以旧换新政策推出前，零售数字低迷，1500亿元以旧换新政策推出后，拉动整体零售往上走。今年3000亿元下来，最新的消费数字又好了，明显的感觉是以旧换新政策拉动作用明显，政策资金用完以后，消费还会趋弱。沈建光建议下一步可推动旧房装修、厨卫改造等居家服务品类纳入以旧换新支持范围，来激发服务消费潜力，也可吸引社会资本进入医疗、养老、教育等服务消费领域，通过差异化供给满足中高收入群体需求。沈建光认为补贴促消费是让生产者、消费者缓一缓。与此同时，提升收入等改革举措也应推进。出口转内销和消费补贴，这些都是短期政策。稳住房地产、农民工市民化等治本之策也需推进。沈建光分析后一类政策是不是要等美国出招后，我们再拿出来作为应对的方法？我是觉得不用等，可以出。他说这里面有不少政策，不管有没有美国出招，我们都需要。如生育补贴政策，美国新生儿1年补1万元，对农村家庭会是一个很大帮助，对城市家庭1年1万元的话也不错。如此1年的投入也就不到1000亿元人民币。我们要鼓励生育，这种利好长远的政策现在完全可以做。农民工市民化也是如此。沈建光续称很多研究都显示，一旦实现农民工市民化，这些人群可降低储蓄，增加消费，这方面所需投入相对更大。当前环境下，正是政府应投钱之时，资金来源可借由增发特别国债和国有资产变现。这个作为京东集团的首席经济学家说来说去就是外贸不行，转内需转内贸那叫刺激消费，拉动内需。拉动内需呢，那就是一个是补贴这个补贴是短期政策，那么长期呢还要这个提高收入比如说这个刺激人口增长，对吧？这个又是补贴等等，这些说的都没有问题但是核心在哪儿呢？就是核心你这些都要花钱。你比如说这个刺激消费，我不太清楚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感受到，这个刺激消费好像动静挺大，宣传挺厉害，但是我们每个人具体到我们身上好像没有什么感觉这刺激到哪儿去了呢？各个地方政府都在发消费券，都在刺激，而我们作为消费者没有什么获得感不强，有几种原因一，我们就根本没有接触到消费券，刺激也刺激不到我们头上。第二个，即便刺激到你头上，你好像也没有感觉占便宜，就甚至你怀疑那个是不是它涨完价之后再给你消费券，对吧？你里外一算，好像也没便宜多少。那这是一种心理感觉第三一种就是你总感觉你想买的东西它不便宜，然后那个能用消费券的那些东西好像你又不太喜欢。这我不知道大家是不是这种感觉所以这个刺激消费，这发消费券到底是什么意思？这种肥了谁，对吧？这个券一发，消费数字好像好看了，但是消费者没有得到什么实惠，那这个实惠到谁那儿去了呢？大家自己去细细品，这里面恐怕就涉及各种利益输送，各种弄虚作假。这个刺激补贴到底补贴到谁身上去了？我们再看看这个财经网说他说纵观当前各国如特朗普政府的谈判，沈建光认为欧盟的议价能力很强，欧洲没有自己的平台企业，数字服务几乎完全由美国企业提供。这一方面折射出特朗普对经济理解仍然因循几十年前工业化时代的理解，没有考虑数字化时代经济结构的巨大变化。这个说法我不太理解美国有eBay，美国有亚马逊，美国的电商它一点都不差说欧洲还没有动美国数字服务贸易这一块，他们还不想这么早翻脸。曾担任欧洲央行资深经济学家的沈建光表示中国跟美国，我也觉得还是以战促谈，在目前这个阶段不要搞成完全脱钩。如果美国一定要脱钩，我们也没有办法。如果美国软了，比如这次已经把近1/4的产品剔除，我们也可以考虑给他一点下台阶的地方，让他顺着台阶往下走。我觉得沈建光这个建议这个意见我非常赞成。最近我的这个节目里面一直说的都是这个概念，也就是我是主张对特朗普这种人呢，
他发动的贸易战、关税战一定要怼回去。但是啊，要记住了，怼回去不是胡锡进老师那种啊图爽是吧？不计代价，我就是要跟他对着干。怼回去是为了谈判，对吧？这个是谈判的一个博弈的一个前奏啊，就是让特朗普要知道，不是你随心所欲，你想怎么样就怎么样，但是最终还是要谈呢。实际上，特朗普表现出来也是要谈，他前面啊那些眼花缭乱的那些说法做法，对吧？一会儿加到245，一会儿说不跟你谈了，一会儿我等你电话，一会儿说你应该谈啊，你们受不了，说来说去还是要谈。那特朗普他不管怎么说啊，他是煮出了鸭子嘴硬，他已经做出了让步，就是那个电子产品，对吧？手机、数码产品、笔记本电脑什么的取消对等关税，实际上他已经在做出让步，就是这个嘴上很要强，对吧？身体很诚实。这个时候啊，对吧？那咱们也要展现出灵活性啊，也要借坡下驴，也没有必要说你非逞这个口舌之快，你非口头压到人家有什么用呢？咱们要的还是要的这个实惠嘛，对吧？我觉得啊，这个沈警官的这个说法跟咱们对吧完全一致，就是美国如果他执意要脱钩，那咱也没办法。但是美国目前特朗普至少现在还没有说必须脱钩，你看他一直在谈啊，我相信能跟中国达成一个好的协议，最近又改口了，那咱们就要展现出一种灵活性，借坡下驴，对吧？顺杆就上。所以这个你看沈警官说啊，我们也可以考虑给他一点下台阶的地方，让他顺着台阶往下走。实际上特朗普啊，他宣布这个手机啊、电脑、电子产品取消这个对等关税之后啊，就是说啊，大国啊没有及时的响应，没有及时的给出一些这种呼应呢，所以导致特朗普恼羞成怒，第二天又给他加到245，所以这个时候没有必要梗着脖子啊。所以你看啊，这个沈警官说啊，我觉得还是有希望谈。他说，美方相对变软，我们也可变得灵活。包括美国财长最新表示，不久的将来将达成一个重大协议。对于一些学者提出的零关税等做法，沈建光亦赞同。从整个大的格局上来说，中国也应从产供转向消费，以国民福利为中心。美国强硬，特朗普以为他手上都是牌，一个原因就是美国需求大，内需强。中国要跟美国抗衡，这方面也要搞好。也就是说，你还是把自己的内需这个市场要搞好。特朗普的一个特点是变化很快，中国的应对也可以更灵活。沈建光总结啊，这个财经网说啊，4月11日，美国海关和边境保护局发布公告，对半导体、电脑、平板电脑等20类电子及科技产品豁免对等关税。这些产品约从2024年美国从中国进口总额的23%，也就是1/4吧。这里面说到这个京东啊，要搞2000亿这个外贸转内需。首先一个，你说中国卖到美国的产品将近4万亿人民币，你搞个2000亿人民币有什么用呢？这第一个啊，杯水车薪。第二个，你这2000亿你卖到国内，你这个是抢存量市场还是增量市场呢？我们就不说这个外贸的东西是外贸的，外贸的东西你要卖到国内，产销能不能对路？我举个例子啊，咱们给这个美国生产这个圣诞树，因为我们这个圣诞树特别便宜啊，也导致美国人圣诞节才有家家户户啊都有圣诞树，太便宜了。好，现在这个你要内销，你把圣诞树卖给谁啊？咱们这圣诞节都不让过啊，不提倡啊，对吧？那洋节对吧？平安夜那些咱们都不提倡，不让提。你把这些圣诞节那些东西，你想卖给谁？内销销给谁？美国每次大选的时候啊，搞各种公共活动的时候，它不有很多那种横幅啊、旗帜啊、标志啊、帽子啊、T 恤啊，对吧？各种服装，这个东西你怎么内销销给谁啊？对吧？因为美国每年这个大选季，对吧？这个浙江义乌，对吧？这个就是赚得盆满钵满，机器开足马力生产，你这个怎么内销？还很多啊。第三个就是利润，你出口美国的东西，这个利润是有保障的，你卖国内的你就卷吧。还有一个账期，对吧？你出口国外的，他那个付款呢，那都是非常讲究的，说付就要付。但是国内可以说啊，最终形成应收账款，给你多少天的账期，90天、180天，最后你好像赚钱了，但是赚的都是应收账款，互相扯皮。也就是说，你要这个平台啊，要什么外贸转内销，估计啊，也就是一个姿态，也就是一个响应一个号召，效果啊难以尽人意啊，难以达到这个让大家满意。所以这个是外贸。所以这个沈建光也说啊，就是还是要跟美国合作，除非美国他确实就要脱钩，那你也没招。只要人家还没有说必须脱钩，那就想办法要合作啊。这个新加坡的联合早报啊，他说特朗普啊
称大国已主动寻求谈判，所以出售 TikTok 推迟进行。这就是昨天说美国总统特朗普说大国已就关税问题主动寻求谈判。那特朗普的话，咱们姑且信之因为他也可能是乱说的，但也可能是特朗普派特使或者是通过其他渠道管道在跟大国两人在谈判。但是特朗普非要说是大国找他谈判，这个不重要。总之，大概其说明双方肯定在接触并没有说这个双方不相往来，直接谁也不理谁，就是怼。所以现在至少说明一个，就是双方在接触，在谈。这个特朗普还说出售短视频平台 TikTok 在美业务的事过后再谈。法新社报道说，特朗普星期四，也就是4月17号，在白宫椭圆形办公室说中美双方正就关税问题进行对话。他相信全球2个最大经济体将能够达成协议，结束这场激烈的贸易战。特朗普证实，在他把大国进口商品的对等关税大幅提高到145后，双方开始有了接触。我们正在与大国谈，他们主动联系我们很多次。特朗普还告诉媒体说，美国对大国商品征收的对等关税可能不会再提高，甚至可能会降低。他也说TikTok 协议将在中美贸易问题解决之后才会进行。这个说明什么意思呢？恰恰说明双方并没有要脱钩的意思。对大国来说一面要怼这个特朗普，一面也要展现出一种灵活性，对吧？愿意谈，而且正在谈。但是我们要说清楚虽然在谈，是不是就能谈这个非常好的结果？这个不一定，这还是在博弈嘛。双方都要展现出自己的智慧。这个特朗普也挺搞笑的他把这个接电话已经当成一个梗，他自己在玩这个梗，也就说明他不在乎，对吧？他在演讲的时候他突然这个调侃这个万斯，永远健康的万斯他说呢，万斯在哪儿？万斯刚才还在这站着呢，就是特朗普演讲的时候突然说然后这个特朗普调侃这万斯也可能出去接中国电话去了。大家看视频Congratulations, and we're thrilled to be joined by a proud Marine Corps veteran Vice President J.D. Vance. J.D.? Where's J.D.? What the hell happened to J.D.? Because he was just here. He must have gotten a call from China. He'll be here. 所以说这个特朗普不能拿以前的眼光看拜登奥巴马、布什，对吧？那种眼光看特朗普，他的话没一句正经的，他是另外一种风格。你要跟他打交道，你得适应。这2天特朗普跟这个美联储主席鲍威尔两人干上了。特朗普对鲍威尔施压，让鲍威尔辞职，鲍威尔坚决不辞职特朗普在社交媒体上发文说鲍威尔行动又迟又错，越早走人越好，让鲍威尔赶紧降息。现在降息都已经不行了就让鲍威尔赶紧辞职吧。鲍威尔坚决不辞职。鲍威尔说这特朗普的这个政策非常荒唐，导致美国现在高通胀，通胀还有加剧的这种威胁。美国政府已宣布的关税上调幅度远超预期水平，加征关税将推高通胀和抑制经济增长，其带来的经济影响同样可能超出预期，令美联储货币政策制定面临更棘手的局面。他表示美联储在决定是否调整利率前，将继续观察加征关税及其他经济政策的实际影响。所以那个特朗普在这个降息的问题上，鲍威尔跟美联储干上了，就特朗普就要求赶紧降息来刺激经济就这个大家好理解吧？就是美国的利息越高它那个投资是吧，就越受抑制就是你说你存银行，你买国债都5%的收益，那谁还愿意去办企业？你办企业最后到手也就5%。所以说特朗普建议制造业回流，所以这个那资金的成本就得下降你资金成本那么高，谁去办厂对吧？所以特朗普的国策那是要制造业回流，那必须要利息要低。但是这个美联储认为你利息越低越容易造成通胀。现在美国在抗通胀，所以这俩人完全意见不一致，俩人杠上了。现在就看谁厉害。现在咱们呢是叫择机降息还是降准？为什么叫择机呢？我估计也是等着美联储不降，咱们还得拖。好，这期节目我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